今年的 Summer Internship 的部分，那今年的 Summer Internship 的部分，我们很高兴今年总共有21个实验室报名，所以有21个实验室各位同学可以来做选择。那等一下我会稍微很快的 review 一下这21个实验室，那他们所做的内容以及老师的系所单位。那另外的部分我大概有几个重点很快的 review 一下，就是说我们的报名的方式是你先报名的话就 first come first serve 的，所以尽快跟你的 PI， 你有兴趣的 PI 联络，然后把一些有利的一些的申请资料，比方说你个人的 CV 或者是个人之前有在实验室工作的这个经验，可以一起寄给email 给这个 PI。 那我们的报名的时间是从明天开始，就是5月9号一直到6月10号，好，一直到6月10号的时间，大概有一个月的时间，同学们可以主动跟 PI 联络报名。那这个部分就像我刚刚提到的就是把一些有利的一些申请资料麻烦直接跟PI 联络，好，直接跟 PI 联络。那我们的研习时间就是至少在暑假的时间必须要有一个月的研习时间。那至于研习的这个时段到底你要从什么时候开始，你们可以自己跟 PI 联络，好，自己跟 PI 联络，然后自己定你们可以到实验室做暑期研修的这个时间。那还有一点各位要留意的，就是说我们在整个的暑期的 Summer Internship 结束了以后，我们在下个学期会有一个成果的发表，会在 Neuroscience Monday 的这个时间里面会有一个成果发表会，那这个部分请各位同学稍微留意一下。那我们记得好像也有 competition， 那我们会有一些 award 的样子，我记得之前是这个样子，好，所以我们大概会延续 去年的一个做法，好，大概是这样。那每一个完成 Summer Internship 的学生，我们中心会发一个英文版的证书，那还有一个脑的 brain 的一个造型的一个 USB， 那这个部分大概就是整个 Summer Internship 的一个必须要留意的地方，好，那我们稍微很快的介绍一下我们的几个实验室，这怎么放全 OK。没关系，对，请。这个我就不会放。好，这个 ，OK， 好，我稍微很快介绍我们21个实验室，那第一个实验室是我的实验室，就是我的名字叫张方嘉，那我的系所是在兽医系里面，那之前我有给各位一个第一次的演讲，那各位也知道说我的专长是做睡眠医学，那还有一些神经的相关的疾病。好，所以比方说 Alzheimer's disease 啊、Parkinson's 啊、PTSD 等等的这一些的相关疾病，所以假如对这些疾病有兴趣的同学，那欢迎就是可以直接来找我，可以直接找我。那我可以开放的名额今年有两位，就是有两位的名额，好，那下一位是心理系的陈品豪老师。那陈老师主要就是这里写的跟社会互动及共享真实，那另外一个研究的主题是计算社会及情绪神经科学，另外一个是社会网络及社会资本。好，这大概就是他主要的一个研究的一个方向，那主要是在社会计算社会神经科学方面的一个一个实验室。好，那他是在心理系。好，那是心理系。好，下一个实验室是脑心所的王培玉老师。那王老师的话，他主要的专长是在神经生物学跟脑长轴的部分，就 gut brain axis 的部分。那他主要是在看这个 microbiota 跟 gut brain axis 之间的一个关系，然后以及是不是运用这样的一个 regulation regulate 这个食物的进取跟 energy 的进取的部分，可以用来治疗一些神经性的疾病，比方说 depression 啊、neurodegenerative disease 跟 aging 的部分，这大概就是王老师的一个主要的研究的主轴。好，那下一个实验室是林君荣老师。那林老师是在药学系，
他是在药学系，那他主要的研究主题包含就是ENT1 inhibitor 或 ENT1 在于 Alzheimer's disease 啊、Huntington's disease 中风以及脊髓损伤上面的一些的作用。那另外就是发展 adenosine 的这些 analog 的这些的治疗药物哈，那这做以及做临床试验的评估，这大概是林君龙老师的一个专长的部分哈。那我们实验室也跟林老师有一些的合作的关系哈，主要是在 ENT1 inhibitor 的这一块的药物的研发，所以林老师主要是在药物研发的部分是他的主要的专长哈。好，那下一个实验室是黄宪松老师的实验室。那黄老师是在脑心所，他是在脑心所。那他主要的是利用基因工程的这一些的小鼠以及人类的大脑器官来研究这些神经表观遗传学的部分跟神经发育的部分。所以这大概就是黄老师的一个主要的研究的主轴的部分哈。好，那下一个实验室，那各位也应该很清楚哈，就是赖文松赖老师的研究室。那赖老师的研究室，他的研究主题非常的广泛哈。那赖老师在第二次的Neuroscience Monday 的时候，有给各位一个实验室的一个research 的一个 talk 哈，所以他有很多，比方说 social learning memory 啊，或者是一些视觉失调症多重系统的退化症以及小胖威力症等等的这些的 study 哈，以及药物的研发，所以这在赖老师的部分，假如各位有兴趣的话，也可以来跟赖老师联络哈。我刚忘了讲，大部分的 PI 都是两位哈，那刚刚有一位那个王培玉老师是提供一个名额哈，就是脑心所的王培玉老师是一个名额哈。好，那下一个是物理系的朱世伟老师。那朱世伟老师主要是在这些光学显微镜的技术的研发的部分哈，他有很多的这些的很好的一个research 哈，那也提供了很 advanced 的这些的 technique 在我们的这些脑科学的部分哈，能够看到这些 image。 所以这大概就是物理系的朱世伟老师哈，那他目前也是我们的学务长。好，那下一个老师是药理所的潘明凯老师。那潘老师他主要是小脑动作控制，那还有一些活体的神经电生理学以及光遗传学等等的这些的 study 哈。所以你可以看到他实验室里面的这些的technique 非常多哈。那他主要就是用来研究这些的小脑的动作的控制跟decoding 这些神经的这些的 neurocircuitry 的一些的 function 哈，这大概就是潘明凯老师的一个主要的实验室的介绍。那下一位是李立仁老师哈，李老师刚到哈，他的实验室主要他是在解剖所哈，是在解剖所哈，他是主要的study 是跟神经疾精神疾病像自闭症啦、视觉失调症啦这些小鼠的动物模式是有关的哈。那主要就是看神经结构以及一些治疗的这些的策略的研发。那还有一个是 CTGF 的这个对于脑细胞的结构跟功能的部分哈。那还有 sleep deprivation 对于这个负面情绪的这些影响，改善负面情绪的影响哈。这大概是李老师的主要的 study 的范围哈。那李老师是提供一到两位嘛，最高可以到两位了，那大概以一位为主 ，OK。所以这是李老师的部分。下一位是阮雪芬老师，是生科系，那他主要的专长是在生物资讯、蛋白质体学跟系统生物学，那他主要的 study 是跟立线体的动态标靶与运用在这些神经母细胞的。神经母细胞瘤的这一些的治疗哈，那还有大数据的分析来研发一些开发抗神经母细胞瘤的这些的药物哈，这大概是阮老师的一个主要的 study 的一个方向。好，下一位是肖一哲肖老师哈，肖老师是兽医系的老师，那他的主要的专长是在研究兴趣是在压力所导致的 insomnia 的失眠的一个主要的神经的机制，那还有探讨REM sleep 的 function 哈，就是快速动眼期睡眠的主要的功能是什么哈。那肖老师也是提供两个名额。
好，下一位是陈世国老师。那陈老师是在生命科学系，那他主要是利用这一些的two photon 的 microscope 哈，或者是 single photon 的这一些 microscope 来观察这一些小鼠视交叉上核的这一些神经的活化的一个状态哈。那这是他主要的一个研究的方向。那他的研究方向包含有探讨光线调节生理时钟的这些的神经回路跟机制哈。那另外就是他有做一些 microbiota 哈。那 microbiota 对于 Parkinson's disease 的这一些的治疗的一个作用，这当然是陈老师的实验室的一个主要的主轴。好，那下一个实验室是语文所的冯怡珍老师哈。那冯怡珍老师是专长在语言变异自然语科库，然后还有自然语料库，那还有语音感知的部分哈。所以主要是跟 language 有关哈，不过他也做一些 ERP 的一些的 study 哈，相关的 study。所以，假如对于这个声音的这个的这些的 study， 或者是词汇的这些提取的相关的研究有兴趣的话，可以找冯老师。好了，下一位是刘浩黎老师，他是电机系的老师哈，他的主要的实验室目前在做的是探讨用超音波运用在脑部神经的调控的一些相关机制的探讨哈。那这个大概就是刘老师的一个主要的研究的范围。好，下一位是曾明忠老师。等我一下。曾老师是脑心所的老师哈，那他主要是以 functional MRI 的一些的方式来探讨我们大脑的这些的有关于 sensory 方面的这些的回路哈，包含比方说这一指的痛觉啦、触觉啦，或者是empathy 就是我们的同理心等等哈，这些在脑部的这些的主要的 function 是什么？那以 functional MRI 的方式来做一些相关的 study。好，那下一位是语言所的邱正豪老师。那邱老师主要是利用超音波的方式哈。利用超音波的方式来进行舌位姿势与运动的分析。那另外一个部分，他研究的有关的是语言运动行为的影像分析哈。这大概就是邱老师的一个主要的 study 的部分。那下一位是曾宇凤老师。那曾老师是声医电子所的老师哈。那他主要就是用这些computational molecule design 的一个方式哈，用电脑的一个bioinformatics 的方式来寻找一些药物的开发，那这些主要就是利用 AI 在药物开发的这些的部分的运用。那另外还有在 neurological disease 的这些 digital marker 的一些寻找哈，包含 biomarker 的 detection 啊，然后可以运用在 precisional medicine 的部分哈。所以这大概就是曾宇凤老师的一个主要的研究方向。那下一位是周明义老师。那周老师是生科系的老师。那周老师主要是在动物行为学跟动物生理的这个部分的研究哈，所以他主要研究的是跟动物社会行为的一个调控的一个机制。那主要是 focus 在 neuroendocrine 的部分。那另外还有社会行为学相关的这些回路的这个探讨哈，这大概就是周明义老师的一个主要的研究方向。好，那下一位是国企系的老师，就是陈宇平老师。那他的实验室比较特别，他是脑神经行销学实验室哈，所以你可以看到他是利用这些脑神经的这些的 technique 来研究 economy 哈，来研究 economy 经济学的部分哈，所以这是一个比较 combine neuroscience 跟 economy 一个比较特别的一个研究室哈，这是陈宇平老师。好了，下一位是吴恩士老师。那吴老师是脑心所的老师哈，那他主要也是在做 functional MRI 的部分哈。那他做很多 neural circuitry 的这个部分的 study， 包含 cognitive mapping 的部分哈，还有这个跟 space 有关、跟 timing 有关的这些neural circuitry 的部分哈。你可以看到他做很多，还包含这些machine theory of mind 的部分哈。那这大概就是。其实我不是很了解他实验室的东西哈，不过看起来就是非常 advanced 的一些的 study 哈，所以这个是吴恩士吴老师的研究室。
那因为他是，我记得他是新加坡的老师来的老师哈，所以他的 last name 比较特别哈。那事实上他是吴恩士吴老师哈。好，那下一位，最后一位是心理系的张玉玲张老师。那张老师的研究方向，你可以看到这里有四个主要方向哦，包含失智症的早期侦测，然后老化的部分，然后还有心智功能的促进的部分，还有其他应用部分，包含 AI 的这个人工智慧，还有穿戴式的装置等等哈。这大概是张老师的一个张玉玲老师的一个研究方向哈。所以我很快的 review 这21位的老师的实验室哈，所以。各位同学，假如有兴趣的话，可以直接跟这21个实验室的 PI 来联络哈，然后很尽快的赶快把你们的相关的资料寄给这些老师们哈，所以你们就可以很快的得到 response 哈，就像我刚刚讲的是 first come first serve 哈，所以你假如那个老师已经收了2位的话，他可能就没办法再继续收其他的那个暑期的 summer internship 的学生哈，所以这部分可能各位要稍微留意一下。对于暑期的 summer internship 有什么样的问题吗？对我到现在的介绍为止，有没有？